福建泾县孙悟空的墓穴，而且里面还出土了如意金箍棒。甚至更为离奇的是，这竟还是一座合葬墓，旁边还有孙悟空的兄弟。一个小说杜撰的人物居然还能找到他的墓穴，这简直是太离谱了。但这的确是真实的事件，不信的可以去网上搜一下，墓是在福建顺昌发现的，里面有两块墓碑，一块上面刻着齐天大圣，另一块刻着通天大圣。那么问题来了，在历史上孙悟空是否真实存在？他的原型到底是谁？重温经典，探索新知，本期视频就带着大家一起来揭秘。很多年前，福建宝山主峰上传来了一个匪夷所思的消息，这里竟然有座孙悟空的墓穴，而在墓穴里还发现一根七米长的铁棒。经过材质检验，铁棒乃为寒冰云铁打造，质地均匀，表面光滑，像极了西游记中的如意金箍棒。听到这些消息，当时很多人还是不能够相信，有的猜测可能是当地人对孙悟空太过痴迷，近期自发建造的一座墓穴。然而根据考证，这座墓穴始建于元末明初，有着将近700年的历史，也就是说比吴承恩的西游记小说还要早一点。如此一来，近期建造的可能性就不存在了。当然这些也不能说明什么。好了，书归正传，这里我们要聊的主题不是墓穴，而是孙悟空的身世之谜。在西游记原著里，孙悟空的出生地在东胜神州花果山，这里钟灵毓秀，聚集天地之灵气，日月之精华，堪称是神仙福地。但这个地方终究是神话传说中的世界，无法考证东胜神州到底指现在的什么地方。老祖宗虽然讲究落叶归根，但要把孙悟空的出生地和福建联系起来，显得就有些牵强。不过有一点可以肯定，那就是齐天大圣这个名号出现在西游记小说之前。毕竟墓是元末明初时期的墓，看来在当时的民间传说里就有孙悟空的形象存在。吴承恩老先生可能是借鉴了这一点。既然是借鉴的形象，关于孙悟空本人到底是否真实存在，这是个谜题。如果从书中找的话，除了西游记这部小说有孙悟空这个人物之外，还有一些古典书籍中也有记载。例如杨景贤在元杂剧中也写到了孙悟空保唐僧取经的故事，但是在这部书中，孙悟空的称号是通天大圣，不是齐天大圣。齐天大圣则是他的哥哥，他的姐姐是骊山老母，妹妹是乌之奇圣母，还有一个最小的弟弟叫耍耍三郎。书中描述了孙悟空的家庭情况，通过元杂剧中可以看出，通天大圣和齐天大圣是亲兄弟关系，所以这是一座兄弟合葬墓也就不足为奇了。这些所有的东西都仿佛在说明，孙悟空这个角色不是凭空捏造出来的，有人分析他有一定的历史原型。第一个原型就是取自于唐朝的一个禅师，他的原名叫车凤朝。翻开记载发现，车凤朝出生于公元731年，这是唐玄宗当政的时期。看过西游记的朋友们都知道，孙悟空保护唐玄奘西天取经是发生在唐太宗李世民时期，两者在时间上有很大的出处。但为什么说有可能这是西游记孙悟空的一个原型？主要是因为这个禅师的法名就叫悟空，而且在《悟空入竹记》一书中也详细记述了悟空去天竺国的求佛事迹。这一路悟空禅师访师问道，历经千辛万苦，从长安出发到目的地，整整走了30年才取得了真经。这与西游记中师徒四人经历9981难，走了108000里的故事背景很相似。而在性格上，悟空禅师天资聪明，嫉恶如仇。据说在早年的时期，他还当过管理马匹的小吏。众所周知，孙猴子的性格就非常机敏，他在大闹天宫时也当过一段时间弼马温，后来因为闹得厉害，如来佛祖将他压在五指山下500年，孙悟空被唐僧所救，才踏上了取经之路。再到后来，孙悟空因一路斩妖降魔有功，被如来封为了斗战胜佛，可谓是功成名就。而这位唐玄宗时期的悟空法师在取得了真经后，圆寂在长安护法寺，这也算是修成正果了。无论是结局或者是故事还有人物性格来看，两者都非常相似，只是后面吴承恩为了丰富人物形象，在小说中又赋予了他神通广大的本领。当然由于两者在时间上有出处，因此这可能只是一个借鉴的原型，不是真正的人物。有学者分析，在历史上还有其他的孙悟空原型可以追溯，而这个原型中的形象和西游记中描述的极为相似。
《西游记》中的孙悟空竟然真的存在，甚至在历史中就能找到很多孙悟空的原型。而关于孙悟空墓葬的秘密更是鲜为人知。首先，孙悟空的师父唐玄奘是历史上真实存在的人物，这是不争的事实。关于玄奘西行求法，在很多史书中也都有记载。贞观三年，玄奘从长安出发前往印度，直到贞观十九年才返回了长安。也就是说，西行取经玄奘用了整整17年的时间。而按照玄奘西去的路线粗略估计，这17年的时间他走了大概有50000里路，并不是西游记中所说的108000里。既然花费了这么长时间，又走了这么长的路，就难免不会碰上一些奇人，遇到一些怪事。根据记载，玄奘在西域取经的路上确实收的有徒弟，这第一个徒弟还真有可能是孙悟空，只是他的原名叫石盘陀。石盘陀是个胡人，此人一心向佛，听说唐朝有个和尚来取经，便一直在西行路上等待。玄奘到达瓜州这个地方时，正好石盘陀也在这里，经过一番交流，玄奘看他确实有诚意，于是就接纳了他。从此石盘陀就成了玄奘西行路上的向导，他一路帮助玄奘克服了不少困难。但是前期接触的过程中，两人也发生过一番摩擦，甚至到了分道扬镳的地步。这主要是因为两人生平接触的文化不同。要知道石盘陀不是中原人，性格上比较直爽刚烈，处理问题的方式比较简单粗暴，诸如在碰到恶人和坏人时会提倡斩尽杀绝，这与玄奘的佛家理念是相违背的。所以每当石盘陀动了杀心时，玄奘总是劝下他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在西游记中，我们也经常看到唐僧用佛学去劝说嫉恶如仇的孙悟空。从这一点看来，石盘陀和孙悟空的形象非常相似。除此之外，石盘陀身上的体毛非常浓厚，就像猴子一样，不知是不是血统原因导致的。在跟随玄奘取经的路上，人们总是会叫他胡僧，再加上体貌特征又像猴子，叫得多了也就演化成了胡孙。胡孙大家知道是孙悟空的乳名，并且后来在一幅唐僧取经图的壁画中发现有一位紧随唐僧的尖嘴猴腮的胡人。那么照此推理，这个胡人石盘陀就是孙悟空。不过话又说回来了，在福建顺昌发现的那座孙悟空墓是元代的，不可能埋葬着唐代的石盘陀汉。要弄明白这个问题，就不得不说到顺昌早年的历史了。顺昌早年气候湿润，地形多以丘陵山丘为主，非常适合猴群生存，但猴子多也给当地带来了一些困扰。猴子的本性十分顽皮，这一点大家都知道，这些顽皮的猴子很有可能经常跑到农户家吃粮食，甚至还毁坏田地庄稼。当地的农户们气不过，于是和这些猴子展开了斗智斗勇。俗话说，猴子都是猴精猴精的，憨厚老实的农户和他们斗，自然占不到任何便宜，可斗不过也得斗。接着当地农户请来了一个有名的法师，这个法师本领不高，但是具有非常强的观察力。他在驯服这些猴子的期间，发现其中有一个猴子非常精明，这个猴子就像猴王一样，具有一呼百应的号召力，在遇到危险的时候总会通过某种方式给自己的猢狲们发信号，只要信号发出来，猴子们就会乖乖地躲进山窝里。在这样的情况下，农户们只能竹篮打水一场空。老法师发现猴王后，便对其进行了点拨，同时他号召当地农户把猴子当作神灵对待，农户们也没有拒绝，于是各种拜猴祭猴的活动与之展开，局面直接变成了人猴自然和谐相处。久而久之，猴子也就成了保佑一方土地的神灵，后来更有信徒为其修建了庙宇，还立了神碑，这才会有了这一座孙悟空墓的存在。当然，这只是根据一些民间流言进行的主观推测。福建泾县孙悟空墓葬里面的孙悟空到底是真是假，有这样一种猜测绝对让你惊掉下巴。为了一探究竟，有人想打开这座所谓的孙悟空的墓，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但这一举动遭到了阻拦。所谓死者为大，不管里面真相如何，我们都不能如此行事。不过有人猜测里面竟有可能埋的确实是猴子，只是此猴子不是神通广大的齐天大圣。那么为什么这么说呢？这要从盛行的一种民间文化说起。有一种猴戏文化在古代非常流行，如果要追溯的话，能追溯到南北朝时期。在南北朝时期，有一个叫新野的地方盛行着猴戏，不知是什么原因，在当时街头市井上到处可见民间耍猴的场景，以至于到了后来，
在新野出土的大量画砖上可以看到人和猴嬉戏的精彩画面。而在元朝末年，杨景贤又写了一部元杂剧《西游记》，这部元杂剧的出现就导致了猴子文化更加盛行，特别是对那些原本就喜欢耍猴戏的民间艺人影响更大。他们看过小说之后，都希望自己的猴子也能像齐天大圣一样拥有无尽的神通。更有甚者，有些民间艺人直接把自己的猴子封为齐天大圣，他们把耍猴和猴戏当作自己的一种精神寄托，在消遣娱乐的同时，也希望借此能够去病赈灾。但猴子的寿命是非常短的，他们也会生老病死。等这些猴子寿命终老后，他们的主人也就失去了精神寄托。为了纪念猴子，大户人家会风风光光地将其下葬，再封上几块石碑，也就不足为奇了。因此，在福建顺昌发现的这一座孙悟空的墓，也可能是当时哪个大户人家所修建的。至于里面发现的金箍棒，则是根据小说里的情节，找锻铁高手所打造的。所谓艺术来源于生活，但又高于生活。吴承恩老先生在创作《西游记》这部小说时，自然会借鉴民间传说中的一些故事，再加上个人的一些创造，从而塑造了一个广为后人传颂的神话英雄人物。这也许就是名著的伟大魅力。仁者见仁，智者见智。最后，也可以谈谈你对孙悟空身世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